第五劝人莫恤财，第六劝人忍气高。观音十劝，西天菩萨大慈悲。第一劝人要食斋，第二劝人要诵经，第三劝人要放生，第四劝人莫算差，第五劝人莫恤财，第六劝人忍气高，第七劝人戒妄求，第八劝人莫妄为，第九劝人要认真，第十劝人要参玄。6780 HTML。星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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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返回主网页 back home。 观音十劝，西天菩萨大慈悲。第一劝人要食斋，第二劝人要诵经，第三劝人要放生，第四劝人莫算差，第五劝人莫恤财，第六劝人忍气高，第七劝人戒妄求，第八劝人莫妄为，第九劝人要认真，第十劝人要参玄。加加加6780观音十劝圣诞2月19日。目录寻找代号零，标示反白，按望远镜按 Enter 钮。00A 西天菩萨大慈悲。001第一劝人要食斋。002第二劝人要诵经，003第三劝人要放生，004第四劝人莫算差，005第五劝人莫恤财，006第六劝人忍气高，007第七劝人戒妄求，008第八劝人莫妄为，009第九劝人要认真，010第十劝人要参玄。加加加回，西天菩萨大慈悲。十劝善男信女之，世人做事瞒天理，不顾神明见在兹，罪恶贯盈灾劫起，众生受苦好凄奇，水火冰刀何处避，纵然有意也难非，作恶不知难免死，为善虽生亦皱眉，红尘看破真无味，世界浑如一局棋，纵然富贵成名利，七贤子笑笑嘻嘻，保守百年能有几，大限临头各自飞，生死关头分两地，子爱妻恩也别离，若要团圆长久事，除非修道念阿弥，别却尘缘归乐地，跳出迷途入圣机，不羡娇妻何妾将，不贪肉瘦与鱼肥，楼房屋舍兼田地，绫罗绸缎与貂皮，财宝金银都不理，富贵功名若云泥，当日世家为太子，皇帝轩辕为宝师，寒门乡子妻抛弃，梁武念佛即皈依，观音菩萨为公主，将军权柄汉中离，
先本姓曹，为国舅子房兴汉作军师。孔子也曾师老子。五十知天命不迟。吕祖的遇汉钟离，动兵募道先知旨。一梦黄粱皆是事，入山修道把官辞。磨难曾经行时事，欠臣不染受玄机。王帝明前都受戒，世人何不早皈依？速访名师求指示，尊规守戒勿迟疑。立功积德存忠史，成佛成仙自有奇。万卷经书藏道义，复将十劝系言辞。其有作妻，成名利有作名利就，入圣有作利道。良吾念佛即有作金陵良吾佛，先本作修过大，令百马加加回。第一劝人要食斋斋同战即要安排，炒煎热毒都除戒，逆至游昏不挂怀。无灾无病无疮赖，好心好口好行骸。前朝有一韩湘子，持斋七岁自安排，面壁九年无代谢，文公谤佛不宜猜。不孝有三无后大，韩一夜送到书斋，模考百般难破戒，虽名夫妇不相携。人生三宝钱难买，莫把沉香当烂柴。提携家眷登仙界，皆因监制时常斋。阳间善恶成何败，祸福人生自造埋。善缘广结冤仇解，逢凶化吉理无乖。害物杀生畏最大，酒肉穿肠总不佳。杀人人杀还冤债，六道轮回任时差。头身处累皮毛带，报应思时正恶癌。不如修道归仙界，蓬莱有路透天街。麻油青菜随时耐，戒酒除荤禁食斋。诵念弥陀勤忏拜，他日灵魂有已来。清净光明新地态，得上西方极乐怀。令百卯第一劝，这段以首段替代。这行四句，令百位于首段之末。加加回。第二劝人要诵经，诵经拜佛至虔诚，天地神明人要敬，鞠躬报本礼当应。古时三藏真清净，沙僧八戒孙大圣，因奉唐朝天子命，求见如来去取经。百难千磨真苦尽，显死还身受劫刑。深感慈悲施法令，及人天相脱灾心。艰辛上道如来境，真经求得转归尘。堂皇迎接多恭敬，论功赏赐受丰荣。超度幽魂离陷阱，早脱轮回上狱经。及早修行当猛醒，念佛持斋意要成。清香一柱焚炉顶，勤念弥陀扣上清。何论木鱼中共庆，无拘密诵与高深。知至一诚心镇定修真念佛隔神明，
反复轮流多拜请，全无杂念自通灵，人有诚心神感应，即福影响世道心，消除业障无灾病，海晏河清月太平，九祖超生归佛境，西方富贵时真容，今日世人存本性，故此修持学诵经，果能斋戒心清正，何妨家道不重心，虽然好丑前生定，善功能以晚天庭，智有作智，家家回。第三劝人要放生，天堂地狱任人行，善恶到头天有眼，恩仇报应有循环，木莲救母离灾难，举禅杖破鬼门关，刘氏母亲为鬼犯，投胎变狗在阳间，救出轮回无忌惮，皆因孝子去修行，灵府变牛常受难，蓬生便死在深山，天理良心无怠慢，人人怕死喜贪生，卵胎尸化千千万，蠢动寒灵命所关，切忌往情间设宴，勿张鼓网络深谈，殃及池鱼遭祸患，或言灵木火烧山，捕猎竹飞无忌惮，杀生屠宰恶纵横，恶人害命多召唤，前世无修作畜生，可怜死的真真眼，肉裂皮开命丧残，万剐千刀有取斩，身随汤锅任煎烹，因贪口腹风摇转，不顾冤仇有报还，福尽祸来逢大限，阎王拿取落阴间，地狱严刑深受难，油锅刀山落火坑，万般痛楚魂飞散，死去幽魂又旧般，发往转轮依律伴，失却人生变畜生，害一命时填一命，时他八两半金骸，万死千生为罪犯，那时追悔正之难，回头猛醒前车见，衣食随缘要减迁，素食清茶煎淡饭，润身修得补容颜，古人就已离灾难，状元高中贵之班，玉犬也知恩斩草，报恩黄鸟亦衔环，报应果然天有眼，持斋戒杀受长生，利物济人无敢慢，果满功成奉照班，西方极乐欢无限，人生何不早修行，喜有作物，八有作四，还有作骸，家家回。第四劝人莫算差，因贪风月事繁华，女人及笄常思嫁，男儿长大想成家，家自成家抛不下，满胸心事乱如麻，人生三宝原无价，精气神衰最可接，苦海茫茫休堕下，回头是岸即归家，乐极生悲谁不怕，庄子骨盆歌不差，倾国倾城因冒耍，破财丧命为贪花，女貌男才生的雅，几时和顺笑哈哈。
无钱皆怨爹和妈，错配鸳鸯不细查。夫又打十七又骂，无情反目作冤讲。或有弄张和弄瓦，居欲成人贵重他。不孝打爷兼骂妈，花笑赌荡学繁华。子爱妻恩都是假，百年世事尽中花。算来不若修真吧，守身节欲学参侠。尘缘割断无牵挂，秦宋南华李氏家。感革神仙来度化，安奴隶顶炼丹砂。武器朝元翻八卦，三花聚顶果无差。丈六金身恩细甲，修成功果作莲花。蓬莱朗月清优雅，西方极乐享荣华。家家回，第五劝人莫蓄财，财能积怨必招灾。若是有才人不在，不如人在少贪财。贫穷富贵何须虑，衣食钱生命带来。随缘度日随时过，守常安命本应该。乐道以身为宝贝，善人是富乐安居。孔子在陈无怨灰，单条陋巷学颜回。太公下吊盘溪水，桃令门前无柳栽。太子江山都不爱，孤竹移齐国让推。颜子吊台今尚在，石崇金谷也成虚。知足不贪我所虑，夺利争名我世呆。谋算清零趁利害，一己伤人惹祸胎。刻薄肥家遗后代，不孝儿孙易散财。田园阡陌收租税，转眼恩知又是谁。楼房屋舍多多矮，死后荒郊土一堆。古今渐近人如许，荣枯花落又花开。得失穷通天数在，贫富轮流有盛衰。江山巩固都已改，何况田财更属虚。空手来时空手去，积德居然胜积财。若要积求年后益，福田心地早栽培。公道取财无琐碎，自然乐业可安居。周旋七卷相亲爱，正济平人理本该。买物放生恩四海，整路修桥勿拖推。捐资舍药施茶水，应诵经文造佛台。救急扶危真慷慨，解分排难是良才。天时地利人和蔼，四方尊重要门闾。功成果满真祥瑞，鸿福齐天果不虚。位列仙班须左呆，逍遥快乐作莲台。拥列齐帆和宝盖，玉女金童左右随。琼楼宝殿张灯彩，光华玉灿与金堆。下方参拜人如许，慈悲普济孝如来。修道善男和信女，成佛成仙乐如何。清灵有座开阔，郊有座丘，台有座台，随有座陪，乐如何有座集市渠。家家回，第六劝人忍气高，
勿因口舌闹曹操，谦让慈和尊不道，百忍称今夜小吴，乡邻亲族相和好，莫在人前两面刀，舌剑唇枪摇鼓舞，雕梭鬼谲射龙牢，恃强乐诈奸诬告，行凶醉酒动枪刀，纠党为村和结鲁，通奸献命做强徒，逆亲殴斗邻妻老，鲸吞虎踞是贪饕，不租霸占人田土，欺公受贿包名高，骂与喝风魔所道，放人斋戒是狂徒，以是害人称恶老，律应斩脚与流徒，阳间恶犯由人造，阴司报应法无私，一朝命尽归黄土，无常同渠落风兜，判官逐一来查捕，分明审判不糊涂，不怕朝廷官阁老，任尔人间大富豪，富贵贫穷兼少老，披枷带锁把神掏，阳间作恶神之道，地狱严刑水火刀，万劫千情难计数，魂归阴府不容逃，发网转轮头六道，脱身带脚与披毛，千生万死由人做，脱骨如山坐狱牢，世人早觅修行路，免堕轮回作贱粗，圣贤仙佛凡人做，不学修行是蠢奴，富贵浮云如草漏，转眼童颜变白须，今日不修明日老，今世恩修后世无，莫呆老来方学道，人生有几寿年高，英年多少埋芳草，空在阳台走一遭，血结金窟人老貌，耳聋背屈眼糊魔，满身疾病医难好，纵然修炼也徒劳，劝尔回头须及早，脱离苦海出迷途，割断尘缘抛俗物，实斋修道是贤豪，洗心涤虑除烦恼，立功积德做良徒，常把一心行正道，自然天地不亏劳，善人莫为真难做，做到难时便是高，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功过天除受贬褒，舍己从人真正好，平心化气乐滔滔，志戒刚强无躁暴，和柔恭敬莫粗豪，恤寡廉贫尊长老，双亲尽孝念渠劳，功身自有成仙路，德厚将来果位高，莲台上品修天道，参访名师做佛徒，皈依佛法修三宝，只是玄关八卦炉，练己筑基求要早，返本还原功倍高，练烹火候分文武，分清别浊不糊涂，凤柱鸾翔朝日舞，虎跃龙腾风浪粗，姹与婴儿夫妇造，黄婆来劝以屠苏，寿比南山春不老，瑶池王母赐仙桃，月满飞升超九祖，荣华端着紫金袍，无私有作如炉，桃有作桃，无造有无造，家家。
回。第七劝人戒妄求，夺利争名事不休。命里有时终是有，时未来兮不用忧。得失荣枯天助就，何须巧计用计谋。当日始黄星时丑，长城特助镇边游。阿房本待恩长久，楚人一句变荒丘。曹操兼雄称韩友，敖兵赤壁失机谋。孔明妙算神机透，鞠躬尽瘁把恩仇。六出祁山功未就，火烧司马与陵留。汉王柔弱江山有，楚霸英雄国未谋。纵使得心何应手，一旦无常乱世休。采得百花成蜜后，不知辛苦为何由。人间富贵花间漏，世上功名水上沤。蜀往寒来能几久，白驹过隙去难留。早知人世非长久，不如尝试向清修。眼前多少英雄有，为甚由来不转头。早寻正道西方走，痴爱贪嗔一笔勾。莫理前非须守口，一生知足自无忧。不想今朝何子寿，不贪江乡与封侯。那管田园千百亩，任他百尺好为楼。不羡妻房身美貌，不贪肥马与青裘。不食鱼肥兼肉瘦，不沾美味共珍馐。茅屋盖间无鱼漏，但饭清茶秋过秋。无荣无辱无争斗，不结冤时不结仇。绿水青山为我有，明月清风作旅愁。清净法华常讲究，道德黄庭万象包。夫子循循言善诱，字字藏机道亦幽。执中贯意为元首，知道明临此处求。扫除六贼无魔考，三宝珍藏勿被偷。还原返本知先后，一经千拱要天抽。杳冥恍惚无中有，出玄入聘砍离交。月朗众星朝北斗，运转曹溪水逆流。黄婆劝饮提壶酒，差与婴儿何景交。虎啸龙吟沉韵后，金江玉液降琼楼。慢手要炉看火候，轻声话体自悠悠。脱胎入狱无尘垢，去浊流清不混淆。七反九还单解酒，灌满乾坤四大洲。今生万载无深仇，仙佛标明显后头。护法神明陪左右，功成果满作慈舟。西方永享长生寿，广寒宫殿任遨游。住有作住，悠有作寒。家家回。第八劝人莫忘位，行藏检点守清规。归位佛法遵循例，莫来阳奉又因为。至此半途来退费，堕落沉沦时惨凄。你既修真求出世，身比莲花不染泥。名将力所难牵制，割断尘缘免苦期。
走入冲虚合聚位，向前努力上天梯，脚跟踏实无推诿，步步高成勿跌低，须知道德为尊贵，免教师足陷泥犁，任他磨考来磨智，心正何须怕鬼迷，操持戒行除昏晦，心生磨练不难为，修果立功勤砥砺，一心一德向菩提，谨守三心封锁闭，六贼驱除不发威，参悟金刚玄妙计，明心见性练无畏，法轮常转无停滞，精气元神复命归，虎符龙将魂圣破慈航风送过曹溪，一颗明珠归海底，婴儿刹女醉菩提，抱元首一玄关记，一身血脉总归齐，修身学道师徒弟，儒家道士及僧尼，名师早访分真伪，勿听旁门乱指挥，瞎辩盲修误一事，妄猜妄拟乱胡谓，延年都系行师规，非天遁的不须提，一切有位都坏弊，难脱轮回地狱期，一朝命尽归黄土，肉化清风骨化泥，若不寻真灵妙地，他日灵魂何所归，有形有相何须记，无相无名佛日辉，求道轩辕行拜跪，问礼冲虚恐众迷，达摩西祖神光记，普安皆恶又增辉，曹洞四传真智慧，黄眉五祖正菩提，六祖慧能传佛记，东土真传皆续息，代代相因遗后继，登登交接永光辉，成己成人传果位，著书立说醒痴迷，叮咛后学参玄记，三教同宗万法归，有缘的御师传记，弃甲寻真为祖归，经书代用明全体，感应篇中善侍卫，九思四悟兼三位，人无五德不如机，方便时时施救济，捐资成美乐千提，功德何须分大细，凭心切勿论高低，无论贫穷兼富贵，舍己从人要吃亏，目前莫化真恩底，天公断不尔难为，问心可对天无愧，何愁仙佛不提携，有日龙华分果位，性命双修福寿齐，圣破有作破圣，菩提有作提壶，黄土有作全释，家家回。第九劝人要认真，莫将说法当闲文，三教同源尊不逊，圣贤仙佛一家亲，万卷经书玄妙韵，祖祖相传有所因，勿受匪人身戒慎，留心专度有缘人，不修正道无缘分，堕落旁门误此生，自作聪明真可审，盲修瞎练不求人，任他智慧如严敏，都难参悟到原因，不耻圣贤能下问，后学如何不究根，
寄图清净思归隐，斩断情根脱俗尘。小隐深山人远遁，身居帐的与卫僧。大隐村庄居士镇，混俗和光见本真。何居味道如魔混，人在尘中不染尘。六欲七情都静静，心似冰潭月一轮。双修性命寻玄牝，探求月枯涅天根。取看天离成混沌，天游续命学燃灯。杳冥恍惚未真性，还原返本复乾坤。五气朝元归正运，三花聚顶上昆仑。九转丹尘而长进，一身霹雳出元神。面目本来非错认，无声无秀是今生。土木金坚难治困，入水难烟火不焚。无仇无结无怨恨，不生不灭乐长春。果满功成居上品，超生九祖位高登。后学修行须提任，凡古修成仙佛身。前世修行今好运，今世修行后世因。末化修行无要紧，蹉跎岁月自因循。无果无功该命尽，此时修道恨无能。无功有过难满瘾，无常居捉取真魂。十殿阎君来审问，满身罪恶便无能。阳间做事如蛛网，阴府地头不露真。衣欲行行心胆震，剥皮碎骨并抽筋。痛楚万般都受尽，发往投胎又转轮。变人一世遭穷困，饥寒疾病苦波奔。变马变牛辛苦尽，变蛇变鼠的人生。变鸭变鸡随地滚，任教有意不飞腾。有半此段插入于第十劝之中。胎出四蹄未受蠢，卵生却鸟与飞禽。师生龟鳖鱼虾等，化身淫锐以重文。此此生生多变改，受劫何时的脱身。万载千年无好运，脱骨如山难转人。穿着绫罗无区分，披毛戴角一身灵。赶早修行需要紧，世间难得是人生。东土难生今已信，大道难逢宝智人。佛法难闻今时信，玄机妙诀有其能。专心学业功精进，苟日新昔日日新。借镜能令龙虎遁，功高气鬼与精神。得福宇宙同尧舜，千祥百福自天生。他日莲台经上品，胜如仙鹤立鸡群。家家回第十劝人要参玄道法三千六百门。博学心明还要算，分清邪正究根源。参访名师当择善，免堕旁门入异端。有等尘缘抛未断，身积俗往被情牵。致使一心生二念，六贼相攻不自然。五蕴不空心意乱，妄欲滋生业障缠。
慧光不照云遮眼，气丧神昏似蠢团，妆无作样穿绸缎，繁华声色乍庄严，计较千般多打算，终日奔波总为钱，求衣求食心忧闷，为儿为女为徒孙，心生两地纷纷乱，净土难修怎定禅，俗世千缠何日免，枉你修行想学仙，瞎辩盲修真可厌，徒挂虚名入道门，无畏假想空留恋，玩作存思口默然，苦计劳行人受损，单衣屁股挨饥寒，拂竹耳之翻少嫩，运气参侠不受缘，又与顽童行彩战，瞎辨银沙作拱签，屡斗不刚伏法弦，驾雾腾云遁的载，观鼻观心未目面，顽空寂灭足双盘，一切有味终有变，难脱轮回做佛仙，不遇名师来指点，坐穿菩那也突然叮咛后学勤修炼，云游参访进高门，不拘富贵兼贫贱，无论光头共鬓边，男女何须分老嫩，总要修行立志间，讲道论经谈佛典，三教同宗结善缘，气邪归正位高见，改过成祥福寿天，把定禅心师会见，斩断情根免挂牵，看破红尘无挂念，跳出牢笼受万年，性命双修勤苦练，还原返本复先天，立功积德行方便，混俗和光影是禅，有日修成功果满，丹书下照上西天，朝见如来三宝殿，九祖超身上九莲，居有琼楼华丽院，十多玉叶列华严，一家乐趣欢无厌，受用随心在面前，今生永远无千变，地久天长快活仙，无愁无劫闲消遣，洞天福地任流连，奇遇烂柯观一战，悲从逆水渡三千，点石成金随我变，土饭成风即妙然，赤石成阳其手段，是但灭火不生烟，化江城路游行转，一苇渡江不用船，昼连身恶无暇殿，指你成朱丽丽缘，化龙壁上风雷电，骑鹤扬州不用钱，得心应手神通显，无穷变化业天尊，世人及早勤修炼，访求正道一中玄，真修苦练功灵验，方知十劝是真言，那有作团，但有作宴，观音十劝完，回家。